你们谁的车转向助力系统有我这个试验台这么厉害？我这个是属于双助力系统，既有这个管柱的电动助力，又有这个方向机的液压助力。而你们的车一般都不会做这种双转向助力系统，它只会做一种，要不就是电动助力，要不就是我们的液压助力。那么这两种助力的方式，到底哪一个有优势，哪一个好一些？我们今天就来研究一下。这个液压方向助力系统的工作原理其实非常简单。当我们发动机在运转的时候，它会通过一根皮带会带动这个助力棒去运转。助力棒在运转的时候，它会带动这个管道里面的液压油往一个方向去流动，并且会要把那个管道里面的液压油经过一个加压。通过加压以后的那些液压油，它会接到方向机的这一个阀门上面来。当我们转动方向的时候，这个阀门会打开，打开以后，它会通过另外一根管把这个液压油送到这个液压油缸这里来，所以它就能够推动这个方向机的这根齿条往一个方向去转动。如果我们往反方向转动方向盘，那么这个阀门上面另外一根管它就会有油压，这时候它就会推动这个液压油缸的另外一面往反方向去推动这根杆子往另外一边走，所以就能够实现我们的车左转和右转的一个助力了。这个液压转向助力系统的优点就是技术成熟、可靠性高，并且能够提供较大的转向力。在一些大型车上，在一些性能车上面都装的是液压转向助力系统，因为它能够感知路面的一些情况，特别是在高速行驶的时候，你们总会感觉这个方向盘非常的稳定。它的缺点就是结构复杂，我们可以看到既有油管还有油泵，占空间不说，还很容易出现问题。就比如说这些油管和油缸的位置特别容易出现漏油的情况，而且这个转向助力棒一直要发动机带着它转，所以就会影响发动机的一个功耗，并且它在转向的时候，它的响应速度没有电动的那么快。这个电动转向系统的原理其实很简单，它就是在我们方向管柱上面装一个电机，或者说在方向机的这根齿条这一个位置装上一个电机，它要利用我们电机转动的力去带动这两个配件中间的一个去动作，就可以提供助力了。那么它的优点就是结构简单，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台车的这个转向助力系统就只有这么一点点，而且它非常的省空间，根本就没有那些管道了，并且它的这个转向助力它是可以调的，它可以根据我们车辆的一个速度来进行精准的控制。就比如说我们在低速行驶的时候，方向盘非常的轻，而我们车子上了高速以后，我们的方向盘就变重了。特别是这个电机在运转的时候，它不要发动机直接来提供动力，它是通过电池的电来转动的，所以它的油耗也非常的低，并且在转动的时候，它的响应速度非常的快。它的缺点就是非常的依赖这个系统的一个稳定性，如果这个软件或者说这些线路出现了问题，那么这个转向它就没有助力了。还有就是它在转向的时候，它不能够实时的反馈路面的一些情况，特别是一些老司机，他觉得这个方向盘太轻了，他就不喜欢这个电动转向助力系统。特别是这个配件损坏以后，在维修的时候成本非常的高，有一些车型不能单独去维修，只能更换总成。